根据着香港中文大学来统计，真侪新冠肺炎确诊者伫好去了，同款会有这个咳嗽、甲鼻袂着味、甲呼吸困难等等的病尾一段时间。其中慢性咳嗽问题是互病人上困扰的。新冠病毒它会就是影响我们肠道的菌虫，然后甚至长达1年。那一些就是后遗症比较严重的患者，他的肠道菌虫就是会有混乱，然后多样性减少，那好菌下降的情形，那这些也都会影响到一些发炎物质或是神经症状的缓解。奇美病中医师梁幼儿表示讲，奇美病自2020年开始到2022年，有2000位病人因为讲咳嗽来就诊，其中确诊了的慢性咳嗽就超过100位，这甲感染了这咽喉发炎、甲黏膜受伤有牵连，其这款症状上长有几个月，上短至少3礼拜。就是大部分是跟患者本身的体质，或者是他确诊当下，或者是确诊后又忙碌啊、劳累这些，然后就是都会影响到他的复原。奇美病院中医部最近收治了一名男性病患，确诊了后是扫袂好，同时阁有这个心肝头会菜、甲咽喉痛、甲血压冲悬的情形。经过中医诊断，透过着特定的穴位，利用着雷射的针灸，加上中药调理了，状况改善了真多。雷射它就是用那个低强度的那个雷射，然后去刺激穴道，就是给穴道能量，让它发挥作用。对，那我们也会配合耳穴来达到一个快速有效的缓解的效果。其中医师嘛表示讲，慢性咳嗽除了是可能确诊了所带来的病尾之外，嘛要考虑是毋是胃食道逆流、甲肺部发炎、甲下骨、甲这鼻水倒流等等这个问题。若是讲新冠肺炎确诊了慢性咳嗽，会当寻求中医来做着调理，用着雷射针灸来做着改善。平常时嘛会当来啉着用党参甲百合所来控性的茶来做着调理，会当有助着状况改善，量再来恢复。蓝天新闻台以下因空采访报道。